最近很猛，游击方向，哎呀，这个球没有掌握好，满垒了，哇，游击手的失误，哇，但这个球也比较不好掌握，廖俊凯，给安打也可以，哇，失误直接打出来了，球多 A 了，哇，有变数，有变数。无缝接轨是不是？哦，那讲唔到位，讲到无缝接轨，无可能。来看一下这一球。哦，最后那个弹跳不好掌握。赶快投下就顶。也打得很强劲。